早教公投，彰化不缺席。早教公投，彰化不缺席。早教公投，彰化不缺席。最后，我们还要呼吁大家，2月26号礼拜五的下午4点到7点，礼拜六跟礼拜日的早上8点半到6点，都在这个地方，我们会进行联署。那也号召有兴趣的人一起来加入志工的行列，当天就可以来说我要来当志工，来帮忙。让更多人呢来签署这样的活动哈，也带着他台湾的八海豚一起来抢救这个珍贵的藻礁。那藻礁呢是又是全台湾现在要开发的第三天然气接收站，是一个非常非常热的热区，简单讲是一个藻礁的核心区，是非常重要的生态保护哈。那很可惜的，政府执意要开发，所以我们发动所有的公民，你年满18岁的一定出来站出来联署公投哈。昨天我的小孩一直跟我说，妈妈，我们现在公投联署多少张了？然后我跟他说才10万多，他说还差这么多，所以他就录了一段跟我说，为什么大人或者是其他的爸爸妈妈叫我去帮忙，说跟那些爸爸妈妈讲说藻礁的生态很重要，他有去过那个地方，他觉得那个地方太棒了，他很喜欢去，他只要到假日他就会想要去那边，他觉得那个生态实在太棒了，所以他就跟我说，那妈妈，在他这边有个录音，他跟我说他希望我今天来参加，然后我跟他说，他说你可以带美人鱼啊，你可以当美人鱼，告诉他说美人鱼每天在那边很快乐，然后我在那边也很快乐。那为什么小英总统，他昨天还跟我说小英总统他不知道吗？我跟他说，他还告诉我说2018年他还记得那一天他去台北总统府静坐保护藻礁，他跟我说2018年11月4号，我不是跟你们商量，为什么2年多的政府都没有听到也没有改变，却一再的不愿意去嘛去解决，而一直一定要在这边嘛盖的嘛盖这个嘛一个接收站的一个港口，而且到目前为止所有的工程的运作已经很明显的经过了监测，对这个地方造成非常严重的什么这个威胁跟整个的破坏。那在民间团体啊，尤其我们正在早教的啊这个发起的单位，在从过去这几年来的整个运作中，在没有办法的情况下，只好发起公投，由我们的人民大家来什么来共同的来决定说这个地方应该要保存。所以今天这一站公投的什么是我们社会良心跟我们社会未来的嘛这一个什么一个公投啊，进行大家出来联署，来让这样的一个事情能够有所转圜。大安藻礁来站在这里，那大安藻礁这部分其实你必须有适当的洋流、海温跟平缓的坡度，才能一点一点的累积出这样一个珍贵的生态系统。那藻礁以一个非常缓慢哦，1年不到1公分，据数据是0.1公分的速度在成长。那长了在大安藻礁部分，据研究已经长了7500多年。这里甚至有研究报告指出说，这边的生态多样性呢，是我们知道的高美湿地的5倍，这样一个丰富的生态多样性，然后这样一个漂亮的藻礁，一个非常漂亮的区域，我想不管是从观光或者是从一个生态保护上，我们都应该要努力来守护这块土地，尤其因为它已经7500多年，我想这是一个非常珍贵的一个海洋历史跟台湾地层历史的一些研究的宝贵的地方。那我觉得为了一个第三接收站而来破坏了一个这样的生态，我觉得非常的不值得。那此外呢，第三接收站没有把它设在这个所谓的大潭藻礁的旁边，在环评中就已经有委员说他们建议其实应该设在台北港，所谓第三接收站直接设在台北港就好。那可是我们的政府，我觉得非常荒谬，现在在我觉得有点在威胁我们的人民，在恐吓我们人民，说这一个接收站如果设在台北港，要再等10年，我们的这个能源政策的转型会来不及。
那觉得呢？十年感觉喊了喊，是不是不够？我上次又听到一个版本，喊了十五年，甚至到最新的版本，喊说台北港如果要新建要十八年。那么政府到底用怎样的一个心态来面对我们的环境？用怎样的研究方法来评估说我们建一个所谓的接收站到底需要多久？不是只是嘴巴喊一喊，明明就这么一个重要的一个生态，早教生态在这里，可却用这么一个我觉得敷衍跟潦草的一个方式，嘴巴喊着早教永存，可是呢，蔡总统底下的不管中油经济部却是一个早教的杀手，想要拼命的来盖这个第三接收站来破坏这个早教。我想啊，经济跟环保不会是在对立面，今天我们不是来反对说你不能盖天然气接收站，而是你的选址应该要选在一个更适当的地方，那让生态可以得以保存，让能源转型得以继续。那政府的生态大国，所以生物多样性是我们最珍贵的资产，最珍贵的宝贝。生物多样性其实是可以创造很多经济价值的，我们把它破坏掉之后，以后可能就有很多宝贵的生物生态环境可以好好的来发展一些观光资源的物种啊，从地球上就完全消失掉，这对台湾来讲是一个非常大损失。一个形成需要七千多年形成的一个环境，我们只是为了要让它可以提早啊使用天然气，就这样子提早用十年为了提早十年就把它毁掉，是很不划算的事情。而且其实现在是有很多替代方案啊，其实是可以做到的。那除了台北港之外，我个人认为说我们六轻这么大片土地啊，其实是可以政府把它征收来用来盖天然气的啊。这个我们为什么只征收民宅呢啊，为什么不征收这么大的一个，这当初也是我们用很便宜的价钱把它卖掉的，它可以立刻就可以来用的一个土地是可以考虑的啊。那环境一定是我们一个跟健康非常有关系的啊，我们把环境破坏掉之后，我们的健康也会受到影响。藻礁除了生物多样性之外，它有很高的一个碳吸收的价值，那可以帮我们的地球暖化尽一分心力那我们把它毁掉之后，以后的我们的排碳会越来越厉害这是一个对健康非常有影响的，所以我呼吁大家都要来进行这样联署。